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魔王。回到家以后找到了很合适的地方来做工作室，要准备的东西还是蛮多的，所以一直没有更新。这次的视频里包含了很多的东西，时间有点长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另外，摄像机不知道出了什么问题，音频有很多的杂音，所以我做了一些处理，希望大家不会介意。如果你喜欢这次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赞、关注或者转发，谢了。